张志豪捐鞋送学弟，喜获单场 VP。以前国中鞋子是穿学长留下来，已经破掉了，还是穿了三年，所以我想说我去买鞋子给他们。哇，有这位学长还真是幸福啊！中信兄弟张志豪昨天和朋友凑了11万元，买了65双的鞋子送给母校台东太原国中棒球队，希望他们能够珍惜在打球的时光，然后能够历练起来。拿到球鞋的学弟可是开心极了。谢谢学长，我都没有买品牌的，这是低收。这鞋子可以用，可以在练球的时候穿，然后把马子也可以穿，把马子也可以穿。你没有看到你学长很生气吗？很认真，大家给你们说回去。中信兄弟昨天在花莲的比赛，先发投手郑凯文先发6局失掉4分，中信靠着强大火力的支援，以8-7击败统一。率先拿下下半球季的第10胜，捐鞋的张志豪击出2次安打，获选为最有价值球员。另一场义大对南美国的比赛，林福德离开中职7年后返台后第一次出赛，投1局22球，被敲出1次安打，1次保送，没有失分。最快球速142公里，拿下返台后首次中继成功，一大以6-2击败南美狗。东西文周报道。向苹果爆料最有力，照片1000元，影片2000元，奖金送给你。我再捐款，每周点阅数最高前3名就送你 iPhone 6手机。人人都是记者，爆料一举数得。爆料请打电话或 APP 电邮等各种方式。